同样喜欢感受冬日乐趣的，还有大连菱角湾的小鸳鸯。别看现在啊，天寒地冻的，这群小精灵啊，却喜欢在这个时节来这里来甜蜜的生活，鸟影东色，相映成趣，上演美妙的冬季恋歌。在位于大连自由河入海口的菱角湾，每当天刚蒙蒙亮，成群结队的鸳鸯小精灵就开始在这里翩翩起舞了，或嬉戏打闹，或悠哉觅食，或干脆来一场水上芭蕾，自在又甜蜜。为了记录下这些美好瞬间，不少摄影爱好者和大连市民冒着严寒，拿着长枪短炮，一猫就是一整天。赶上繁育期，这里还能幸运偶遇鸳鸯夫妇的甜蜜幸福时刻。是早上在这个地方过来这个觅食，一般中午啊，他就到找个地方休息休息，下午又出来，就这样的，它这个季节吧，今年和去年有些不同的，就是说今年好像他们彩蛋比较早一点，往年都是在二月，现在今年就提前了。近年来，随着大连自由河生态环境保护成效明显，人们爱鸟护鸟的意识不断增强。如此美好甜蜜的生活，不光令鸳鸯向往，赤麻鸭、海鸥等水鸟也是心驰神往。河水里、冰面上，甭管是安家落户还是迁徙度假，色彩斑斓的鸟影和冬色相映成趣。